小鱼，我该怎么面对你？明明你曾是对我最好的人，可我回来却对你做了什么？苏婆婆替我守着这栋房子，我却误会了她这么多年，我怎么可能原谅自己？我的无知，我的懦弱，我的执迷不悟，时时刻刻提醒着我，根本不配再拥有你的爱。子欣哥哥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次生死，过去那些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你也忘掉它好不好？而且我相信，爸爸他监视让我等了你这么多年，他现在看到你陪在我身边，他一定很欣慰，他不会怨你的。仇恨让我坚持了18年，我甚至一度忘记了，你曾经是我最重要的人。我执着了18年的复仇，现在看来，全都是错的。其实这些对我们来说都是好事，我不用再沉浸于爸爸伤害你的痛苦，你也不用再执着于恨他了。可是我那么多次伤害了你，我那些过分的态度、难听的话语、无理的举动，我伤害了一个最应该保护的人。我要让你好好活着，然后一点一点看着我从苏家夺走你的一切。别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看着我，这都是你父亲欠我的，他还不起的，你来还。我是没有了以前那些光鲜亮丽的身份，所以我现在就是一个可以被人摁在墙上侮辱的花瓶了。小老虎放开！你放我出去！开门啊！开门！我就喜欢这样玩弄你，看你认真的样子。就算你不是子欣哥哥，就算你不知道我们之间共同的回忆，你也不能把别人视作珍宝的东西这样丢在地上。子欣哥哥绝对不会这么对我的。他不会，所以我不是他。对不起。子欣哥哥，我求求你，你不要再推开我了。小的时候你说我是你的光，那现在你就是我全部的光，是你照亮了我的世界。如果你再次把我推开的话，对我来说才是最大的伤害。我求求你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再也不要和你分开。
萧朗，他到底是什么来路？竟敢阻挠我的生意？是他回来了。萧朗就是当年邵美珍的儿子李子兴。什么？你不是说已经把他们都处理了吗？钱总，对不起，是我的失误。不过，当年也是为了您的生意，为了拿下至臻，我才会对他们动手的。他现在回来，是要找我们报仇。他知道的太多，不能让他活着。我可以再帮你一次。解决他之后，你要用最快的速度恢复业务。您放心，只要解决了眼前这个障碍，我保证，至臻集团和我旗下的所有公司，依旧是您最顺手的工具。我和子阳，也依然是您最强的助力。他可以跟着你，听你吩咐。这次，我绝对不会失误。真好。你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什么都能解决的。你交代的那个财务总监，我已经解决了，还有什么任务？下一个解决萧朗。没问题。小雨，我现在回家了，放心吧。那我做饭。还是等我回来做吧。挂了。好。喂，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，喂，你那边发生什么事了？喂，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，你说话呀！喂，子欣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，你在听吗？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子欣哥哥。哥哥，你坚持住！子欣哥哥，我救过来，你坚持住，子欣哥哥！子欣哥哥，子欣哥哥！就算激动，它也会疼痛挣扎；就算回音落下，也是离家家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